基隆东岸广场这个事情呢，哎，基隆市议会今天开临时会，然后呢，也终于拿到议员，终于这个经过45天漫长的等待，合约终于到手了。我们来看今天早上基隆市议会的最新情况。民进党基隆市议员群起冲到议场前，举牌抗议，要求谢国良解释东岸商场争议。下秒蓝营议员也发动手举牌攻势，双方阵营拍桌对骂。蓝绿吵成一团，基隆议会终于在一片闹哄哄之中展开序幕。所谓媒体通路回馈每年1920万，那请问这个是现金支出吗？看起来完全都不是要把现金送到基隆市政府，而是一个广告的回馈，那这个可以算是市政府的收入吗？为何是7年？就是因为微风集团对谢国良市长，你在这3年任期之后，你再选4年，他们对你有信心。接下来20+10，剩下的23年的契约当中，微风是可以不用你基隆市政府任何的要求，因为这件事情没有法律依据。议员揪出微风集团合约，其中媒体通路回馈年收1920万元，合约载明至少行使7年，也被质疑不合理。还是由交通处，等一下，回答。在攻击我权利金的同时，花了7.3亿的城际转运站的权利金是多少吗？他权利金是50万一年，对比我们现在6-7千万，差个100-200万，大家就吵翻天，大家觉得这样合理吗？谢国良顾左右而言他，而原定临时会排定的第一案遭到蓝营技巧性拖延，双方持续攻防，距离东岸商场争议完整厘清，恐怕还有延长战。三选李维提侯来啊，热闹了，热闹了。上一次你看到基隆这么热闹是什么时候、啊？今天基隆市议会啊，据张之豪议员的讲法，摄影机一整排，然后里面的老员工讲说，上一次这么热闹是黄景泰议长被收押的时候。我哪一年、啊？是几年前的，可能是哎，你看10年前，十年讲古啊，十年来最热闹一刻。所以刚谢国良一副哇，很轻松，没事嘛，没事会闹到全国关注，对，有大事。刚才裴姐讲的没错，这个合约啊，整个东岸这个停车场的争议啊，45天，今天终于摊在国人的眼前啊！很多网友刚才问说哪里可以下载、啊，跟大家宣传一下，那个王义川的翠已经可以下载了哦。王义川，我民进党政策会执行长啊，把它公布上网，让大家可以直接下载。这个出来之后，就为什么45天来都不公布？对，为什么？里面很多美纲嘛。哦，张志豪，哎，今天要跟大家揭露一个某新厂商，为什么呢？这个规划报告书里面哦，讲说谢国良啊，现在有一个最核心的问题，哎，林佑昌实行一样这个东岸停车场，哎，跟厂商的合约是5年+3年+2年，对，10年嘛，最多10年嘛，对，怎么新的这个跟微风的这一个厂商的这个案子延长变成20+10？什么原因？结果相关的合约中揭露了，哎，里面这个报告书啊，直接很老实讲，有一个微信工程顾问公司，这个顾问公司嘛，他说。我去拜访了一间啊潜在投资厂商投资医院，他跟我们讲啊，这个许可年限啊是我们重要的评估因素、欸、如果年限 过短我们不会有投资意愿。哇，超级老实，合约公布之后真相大白，我就是帮这一家潜在投资厂商去弄时间就对了。所以关键来了，当时他们根本还没有投标完毕，顾问公司在寻求各方的意见的时候，这一个某厂商建议管理顾问公司要跟市政府讲，要把时间给拉长。所以第一个真相出现了，谁建议5+3+2变成20+10？就是这一间某厂商。好，第一个问题，张志豪问，我们也在现场问谢国良，请跟大家讲清楚。等一下，所以这个年限其实就是帮这一家某厂商量身定做，就是啊，所以就是暗通款曲，就已经知道我要给你，所以我才需要把年限拉长。而且我不会讲过暗通款曲，这是明通啊，这报告直接写到白，没有王法了嘛。所以结果就是这个某的新某厂商到底是谁是关键，是谁建议5+3+2变成20+10？这是第一个揭露的事实了。第二个啊。谢国良回避不了的事情是，你的回馈金，所谓的媒体回馈金1920万，到底是怎么算的？对，
今天另外一位也是优秀的议员张浩瀚，他讲这是 magic 数字算出来了，这是超级魔法啦，居然这个1920，我先讲结论，在整个投资契约书里面直接写清楚了。好，我给大家有图有真相哦。他说呢，微风集团呢会提供基隆市政府免费的公益时段，那这免费公益时段呢会在台北市信义区播户外广告。哎，我先讲啊，基隆市政府为什么要在台北播户外广告？哎，也许谢国良会讲说要宣传观光什么，这我就认了，虽然还是很奇怪啦哦。关键在这里，每小时120秒的这个广告，为期至少7年，而且他直接在这一个计划书里面写哦，目前采购的市场行情为每月160万，而得到7年的总回馈金是1亿3440万。嗯，哇，张浩瀚去把它算出来了。我们觉得很奇怪，之前为什么一直讲1920？我跟大家讲一个题外话，我们 CG 上面没有，我特别去调了。当时在招商的时候，一个招商说明书，招商说明书里面写的不清不楚，解说会给2000万的媒体通路的回馈，对，因为就2000万，可是没有讲是一年给2000哦，还是这个几十年给2000，嗯，所以之前有在吵嘛，说到底是一年几百万，还是一年几千万？所以1920万，为什么谢国良市府会讲1920万这数字？张浩瀚今天真相大白，把它算出来了，原来1亿3440万，这你们基隆市政府自己算的哦，嗯。除以7，刚好等于1920，所以要七年。好，七年是什么状况？什么？太清楚了。这个合约20年加10年的30年，跟谢国良有关的只有7年，因为谢国良现在这个任期的3年，加上他连任市长做的4年，就是7年。所以如果张浩瀚算的数字，因为数字是对的嘛，这个推论是正确的话，谢国良这个合约告诉你的第二件事情就是。我干完这2任的市长之后，以后几十年、20几年的事跟我无关。哪有这样的？他如果合约是20加30，他就应该弄30年的1920啊。没有，计算起来就是只有7年。哪有这样？所以这20加10年的30年，谢国良的合约中的精神就告诉你，只有跟我谢国良有关的这7年，我拿到这1920万的媒体回馈。嗯，所以这第二个真相。再来。第三位议员，我觉得这三位议员都很优秀。张之豪刚才讲完，张浩瀚在第三位，郑文婷。郑文婷一个一个真相揭露，因为他律师，律师对，很会看合约啦。哦，他去认真看了之后，也戳破了谢国良的第三个谎言。嘿，我们刚才讲了两个了吧，现在讲第三个。谢国良他对外都讲说，哎呦，林佑昌乱搞啊，林佑昌跟之前的厂商签的约哦，没有比我跟微风签的好。嗯，郑文婷写的非常复杂，但是结论就是。谢国良他签的合约保底的金额比林佑昌少很多。欸，林佑昌那时候是5050嘛，5050嘛，我们都知道5050的数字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呢，谢国良市政府算起来保底金额只有2655万，保底金额。欸，所以谢国良他们其实有说谎的嫌疑，因为他是把2655加上1920。对。但是他没有告诉大家说其实1920只有7年。对，我们算起来只有7年嘛。哦，接下来要跟大家说你为什么他这个保底金额低就是低。因为现在谢国良的论述是这样，我保底金额低 啊，可是我厂商赚钱以后回馈金多啊，所以我比你优厂好啊。错，郑文婷也把他给揭露了。哦，就是先微风自己评估一年营收就是6.4亿嘛，可是谢国良的评估一年有12亿，啊，12跟6.4的差距嘛，差一倍嘛，所以今天依照谢国良他的估算，哦，说哦我比林佑昌多，可是依照微风自己的算法，明明就没有这么多，所以就看不出来哪里好嘛。可是微风如果估我可以做到6.4亿的成绩，为什么谢国良会直接就不行？12，你要给我加倍，你要加倍，你要加倍啊！我刚才讲，我在讲最扯的一件事吗？这上面没有写，可是也是郑文婷，爬书之后发现的真相。哎，你知道谢国良算说他的权利金拿的比林佑昌多，他怎么算的吗？嗯，他说，哎，因为微风20年会交给市政府7.5亿，我们都不算什么刚才那个高估营业额7.5亿。林佑昌实习8年，只交给市府4.4亿。嗯。8年缴4亿、欸，他哪有这样子算的啦？20年缴7，你说20年缴7亿比较多，可以这样算，所以乱算一通。那刚才我讲的这个状况乱算一通，然后呢，再加上媒体通路基准只有7年，这3件事情要经不起考验吧？最后讲结论，第一个结论，
把年限延长变三十年的某个新厂商是谁？谢国良，你有预料讲清楚。没错。第二个，你这个回馈金1920万，是不是真的把合约、把纳税人应该有的权益，变成是你个人的宣传？没错。还是你是真的拿去台北市乱丢这个广告，户外的看板，然后上1920万，而且你只管七年，你市长任内七年之后就跟你无关。没错。第三个你要交代清楚的事情是，哎，你接这个算法被郑文婷狠狠的打脸，对，你的权利金明明就没有比林佑昌来的多，这三件事情你有义务要跟大家讲清楚。好的，感谢这个冠廷把这些合约当中的重点都告诉大家。我觉得还有几个重点，譬如说，这个是合约报告内容，他写说，在全台最精华的信义计划区，做电视荧幕广告，每小时两分钟的时数播放行销基隆，为期至少七年。他如果这样子算，他要给你算说，每小时播两分钟，然后呢，他必须要一天24小时的每小时的两分钟。请问你这电视荧幕半夜有在播吗？没有啊，你半夜没有在播啊。你一天如果播12小时的话，全部要减半呢。这根本从里面就抓出来那个不合理之所在。另外就是说，当你这个变动权利金，因为微风自己算是6.4亿嘛，刚刚冠廷有告诉大家，然后基隆市政府说没有12亿，可是如果六亿，他算6亿，6.4。对，6.4嘛，然后基隆市政府说要12嘛，对，然后所以如果按照基隆市政府算12亿的话，按照林佑昌变动权利金抽成的这个版本的话，你可以抽6点多亿耶，每年内，你开什么玩笑？然后谢国良的讲法是说，哇，他那个变动权利金他都会给我2200万，拜托，2200万，人家是拿6亿耶，林佑昌的版本是拿6亿耶。人家跟你收大海，你在跟人家讲漱口杯小鼻子小眼睛的，搞什么东西？明明就是一个赔钱货，还好意思讲。